那病人挂了之后，就在这里做一个裁剪包的动作。所以他跟病人是有隔绝的，不管阳性或者阴性。赶快做，就是要等。那你叫的组合下就很好，有组合都封起来，封起来对没有问题。他先请他的一些资料，资料好了之后，然后再从这边，因为空间很大，再从这边绕过来，到这边裁剪。这个时候的广筛会有机会让我们的社区的温度下降快一点。好，今天让我来筛检哈，好不好？好，大家到听哈，谢谢大家哈，大家加油啦哈。好，那每个窗口如果都可以量能可以满的话，那总共可以达到哈，1200例的那个筛检的量能，那三站就可以到3600例。可以吗？可以快筛，啊，也可以疫苗接种，做量就可以冲高。谢谢啊，我们出去都是这样的。谢谢大家，谢谢，好，谢谢。我们现在要筛几户啊？五六户啊，谢谢大家辛苦啊。他目前已经有合格的经过蓝宝说合格的试剂的使用。这个筛检这样做，您自己这样做，然后批下马上。直接出来，这样大家减少焦虑。医师来协助，再加上自己又有一个实验室标准的 PCR 检测机器，那你其实一半做就把它做好。对，那么我们市政府就来做一个后送。对，那企业使用企业快筛站，那基本上只要准备报名表跟同意医院筛检的这个估价单，其实就可以跟新北产业园区服务中心报名。一家的快筛器赶快生产出来，经过国家品质认证以后，如果在市场上做，让民众能够很便宜的买到这个计价快筛。那计价快筛出来的时候，如果民众还有疑虑，就到我们的社区筛检站再做一次。日子嘛，就是一定爱快筛，挂定定对两摆，有一摆嘛无一摆哦，啊就爱有这个通行证。5月17号成立筛检站以来，我一直强调一句话：不怕输入高，社区广筛。一定要筛筛筛，把隐性传播链把它阻断。所以这个筛检真的很重要，我们一定用谦卑、努力好好做事。面对疫情，大家还是要继续加油，让我们回到正常的生活。好，很情况哈，很情况。